正月17落灯安福，惊蛰迎春。烟火虽散，温情未减。今天西兰就来给大家聊一下这个话题。古语有云，一年之计在于春，而正月17这个特殊的日子，既承载着春节的余韵，又迎来了惊蛰的生机，恰似新旧交替的枢纽，将传统与自然完美融合。万万没想到，这个看似平常的日子，竟藏着如此多的文化密码与生活智慧。讲到这里呢，西兰就想问大家一个问题：大家支持在传统节日里保留这些独特的习俗吗？看看有多少人支持的。重点来了，仔细听。正月17，民间素有落灯日之称，这一习俗可追溯至汉代。据《荆楚岁时记》记载，上元节张灯结彩，至17日则需收灯，寓意辞旧迎新。2026年的正月17恰逢惊蛰节气，双重意义叠加，更显独特。在江苏苏州，许多老字号灯彩作坊至今保留着3上3落的传统。正月13是灯，15正灯，17落灯。落灯时，匠人们会将完好的龙灯骨架收纳至祠堂，留待来年使用，而破损的灯纸则集中焚烧，寓意驱邪纳福。数据显示，苏州平江路历史街区每年落灯仪式吸引游客超5万人次，带动周边消费增长30%。重点来了，仔细听。落灯日的饮食习俗同样讲究。民间谚语上灯圆子落灯面道出了南北差异，北方多吃长寿面，取脸长人寿之意，南方则偏爱汤圆，象征团圆美满。在浙江宁波，一道烧肉焖面成为落灯日的标配，五花肉与碱面同焖，所以四季豆、莴笋酱香浓郁，寓意日子红火，顺遂安康。简直不敢相信，2026年的正月17竟与惊蛰节气完美重合。惊蛰，24节气中的第3个节气，标志着仲春时节的开始。此时春雷始鸣，蛰虫苏醒，万物复苏。据中国气象局数据，惊蛰期间全国平均气温回升至10摄氏度以上，降水量增加20%，为春耕提供了有利条件。重点来了，仔细听。惊蛰3候各有深意，一候桃始华，桃花绽放，春意盎然；二候苍更鸣，黄鹂啼鸣，生机勃勃；三候樱化为鸠，鹰引鸠现，自然更迭。在云南昆明，惊蛰前后，圆通山的樱花盛开，吸引游客超10万人次，成为春日旅游的热门打卡地。惊蛰时节，民间还有祭白虎、打小人的习俗。传说白虎为是非之神，惊蛰日需用纸老虎祭祀，以祈求一年平安。而在广东、香港，人们则通过打小人仪式驱赶霉运，迎接好运。2026年，香港铜锣湾的打小人摊位前排队人数较平日增加50%，成为一道独特的文化景观。重点来了，仔细听。正月17还是民间所谓的人气日，初7管小孩，17管大人，27管老人。这一天，中年人被视为家庭的支柱，需格外重视。在山东曲阜，人们会在家中悬挂艾草，寓意驱邪避灾，人丁兴旺。更有意思的是，正月17还是针刺日。传统认为，妇女在这一天停止女工，护眼休憩，避免招惹是非。这一习俗虽带有些许迷信色彩，却反映了古人对健康生活的追求。数据显示，现代人日均使用电子设备超8小时，视力问题日益严重。或许我们可以从针刺日中汲取智慧，适时放下手机，保护眼睛。重点来了，仔细听。正月17的禁忌同样值得关注。民间有3不做之说：一忌争吵，惊蛰时节肝气易旺，需保持心情平和；二忌懒散，早睡早起，调整作息，以饱满精神迎接工作；三忌阴湿，保持家居干燥，避免虫害滋生。在福建泉州，人们还会在惊蛰日送毒虫。傍晚时分，家家户户在院子里点燃柴火，待火熄灭后，将灰烬倒入坡洼或大路旁，寓意送走毒虫，保佑家人平安。这一习俗既是对自然的敬畏，也是对健康生活的追求。重点来了，仔细听。随着时代发展，正月17的习俗也在不断创新。在四川成都，一场惊蛰音乐会吸引了众多年轻人参与，音乐家们以惊蛰为主题，创作了《春雷》《桃花吟》等曲目，将传统节气与现代音乐完美融合。数据显示，该音乐会线上直播，观看人数超50万，成为文化传播的新亮点。而在上海，一家老字号面馆推出了惊蛰限定套餐，长寿面搭配迎春花茶，既保留了传统习俗，又融入了现代元素。套餐上线首日，销量突破2000份，成为网红美食。西兰认为，正月17的习俗不仅是文化的传承，更是生活的智慧。他们提醒我们，
在快节奏的现代生活中，仍需保留一份对传统的敬畏，对自然的尊重。无论是落灯日的仪式感，还是惊蛰节的生机勃勃，都让我们感受到生活的美好与希望。不知道大家觉得西兰说的对不对呢？如果你也喜欢西兰的节目，欢迎订阅博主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西兰的精彩节目了。